其实这也是回应早上同学问一个问题，他就说这张图片我插入进来的图片，好，例如说我插入一个新的一页来去讲，他这个图片呢，他想要满版的去贴进去，当做是背景，可是他就问说，那怎么样去？它是怎么样填进去的？你应该这样来去思考一下。假如说我今天我滑鼠右键，我点这个套用字背景填满，那请问一下哦，我们如果今天我们是学 Photoshop 的话，我们是不是要去学这个尺寸是多少？这个尺寸宽度，因为它是 A4 的尺寸，所以宽度是21公分，高度是29.7公分。那这一个的宽度呢？这个的宽度它是27.09×20公分，可以啊，这边它写的，因为它这边单位都是公分，所以在这个地方你可能就会要求一件事情，我希望把它填满填进去。好了，那这边就牵涉到。请问一下，如果我今天我会 Photoshop，我干脆就直接做一个21公分宽、29.7公分高的图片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又不会 Photoshop 啊，所以这个时候，请问一下，你是不是希望说把这张图片哦填进去？那是不是先把这张图片改成，例如说改成哦？请问是以宽为主还是以高为主？应该就是以高为主咯，所以这张图片是不是要放大变成至少29.7公分？好，所以我就先把这张图放大，同比例放大，这样子的话，这张图是不是就变成29.7？然后接下来，请问那宽度绝对是超过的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它可能就取其中的一块填满。就是他可能只取这一块来去做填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取这两边，这是多出来的，这是多出来的，他这边要删掉一部分，所以这边也要删掉一部分，然后去填进去，他取中间部分填进去了。我再重复讲一次，我希望你可以了解，因为我们不可能带你去做那个Photoshop 如何创造出一个21公分宽乘29.7？但是你从网络上你下载的图片，它已经固定尺寸了。同比例的情况之下，你就以比较短的那一边去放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去看哦，这张图片格式，我先重新着色。你看，当我今天滑鼠右键，我套用字背景。填满，他就只填一张嘛，他就只填一张，而不是填，例如说这边是不是又在，如果是用并排，是不是这边又会再填第二张？好，可是我们现在用的是填满，可是我希望你了解到就是那个比例的问题，就是说我现在要填进去，我的宽这张图绝对够填，可是我高不够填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其实会把我的高度先锁定。高度锁定，然后接下来你看哦，它大概所使用的部分是不是大概是这个部分？大概是这个部分，就是大概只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右边大概只到这个地方，所以它这边是不是被裁切掉了？这边也被裁切掉，因为两边全部都要同比例的去做一个裁切，然后填进去到这个文件里面，这样可以了解了吗？我想我借由这样子一个范例，你就可以了解说，哦，为什么它是这样子来去填补进去？因为这样子的话，我顺便就可以介绍这个图片的裁剪。